嗨，大家好，我是 Dr. Rebecca， 我要跟你讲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就是打呼啊，睡觉的时候。其实啊，这不是开玩笑哦，医学研究发现到，打呼的人寿命比平常的人短10年耶，就是会短命的。所以为什么啊？就是因为气道有阻塞耶，所以空气啊震动所发出来的声音啊，当然偶尔还好了，但是如果这个声音在电击讲这是很严重的，看了可能睡眠呼吸中止症了嘛，就是突然间停掉啊，没有呼吸啊。曾经有一个人就是这样死在这个按摩院所以呢不要开玩笑。所以在哈佛大学的睡眠医学中心指出啊，如果有这个问题，心脏病跟中风的风险都会高4倍所以你说是不是要注意呢？2019年甚至的 Lancet 我们知道这个医学杂志呢发现到呢，打呼跟高血压、糖尿病、认知退化都有关系。所以我们不要以为打呼而已嘛，我只是打呼啊。所以那一些为什么会中风，为什么会有心脏病，为什么有各种这些问题是不是他每一次晚上睡觉都有这种的信号呢？就是打呼呢。所以打呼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信号，就是睡了第二天还是不够睡，起床的时候口干干，甚至头重，甚至半夜呢会忽然间醒来憋醒来，有没有这个问题？因为这个是身体给你危险警告的讯号，所以希望我们都能够听到。我是觉得我们要去注意，要去知道，看有什么可以解决吗？因为有时候有些牙医可以帮助你，因为他们有些 laser 可以改善这个，或者是要用中医或营养的方式，让你这个打呼的问题能够得到帮助。不然呢，大脑呢会常常不够氧气，所以这个不够氧气是问题那我们的记忆力常常会衰退，对不对？当然如果有些人真的没有办法，甚至用呼吸机不过一般上我们都不会很鼓励，或者是你侧身睡，或者抬高你的枕头，看是不是比较好，因为那个舌头会压着嘛，所以它的气能够通当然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是体重过重的话，研究发现如果减轻5公斤就会减少70%打呼是不是有这个帮助呢？当然如果你真的是有鼻塞的问题，就要解决这个鼻塞了，对不对？所以希望这些都能够帮助到你当然如果你对这个呼吸暂停症有兴趣的话，觉得应该怎么治疗的话，你可以写一个 A， 让我们能够向你写这样子的资料给你。谢谢你，我是 Dr. Rebecca， 也祝福你能够睡得更安稳 OK， 睡得更香甜，不会打呼。给自己一场放松身心的旅行，3天2夜解毒营，音乐疗愈，芳香疗愈，自然疗愈，让你从内到外焕然一新。